了1000多块吃一小时。老板叫我们出去。这个是谈恋爱小位置吧？就是要表达夫妻之间就要保持甜甜蜜蜜，感情不会散，敢不敢？敢不敢？敢不敢？一生只能许一次愿，就会显灵的神社。你的脸大概是他的40倍大。你这个妈妈真的是。我是小杨，哎，欢迎收看小象爱出门。我现在回到大阪，还想说我们就是这7天都只在这里了，就只能在这了。只不过是我们还是有去其他地方的。哎，谢谢帮帮粉小奈跟布鲁斯。我们现在回到大阪，一定要拍一个大家最期待大阪美食，吃吃爆，尽量找一些奇怪的来为大家介绍，我们觉得有兴趣的。所以这集就让我们带大家吃爆大阪。我们第一间要吃的串串串串店。我们刚点是这个嘛，对不 对, 对？基本的，我先点十串。哦，点十串的，然后我们来吃看。当我们获得了台日的旗子之后呢，台日友好，我们的食物也上来了。这就是我们的食物。当我们疑惑说为什么 ？Why？ 为什么是一人一份呢？对啊，我们以为大家分着吃嘛，殊不知一个人就要5000多块日币，1000多台币，高级的串炸店。我们只营业到3点，可以吗？我还说哦，可以啊，可以、啊。花了1000多块吃一小时，1000多块台币、啊，现拿出来，我要给它充电。它这一盘上面呢，有非常多不同的酱，有4个酱，拿起来你只能沾一次，你不要混沾，混沾的话就是会破坏了他们这种串物的吃法。大阪这边呢，串物是非常多人吃的。对，他好像有帮你对好哎、欸，刚刚沾错了。真的吗？对，所以这个要沾这个酱啊。对，然后虾是沾盐巴，但是它这个鱼有个桶子，就是吃完可以放进去。对 ，OK。刚，那连虾头都能吃哎、欸。它那个须须是好吃的，嗯，好吃哎。拿到了一个很神奇的东西，感觉是甜点，不是煮物，我觉得是腌制物，因为我闻到很香哎，很好吃哎，哎，里面是厉害的，它是焗肉，它里面有东西哎，这第三串，刚刚的那个是第四串，这个的话就不让我们沾酱哎，是有点柠檬酸味，嗯，鱼，它是鱼。鱼还好，鱼有点鱼味。对你来说应该要沾酱。给你这个机会，让你表现一下1000多块的价值。就很泰式啊，很像无锅鱼那种的臭臭味。台日友好，这值得1000多块台币吧？是这家吗？排队。各位好像是这一家。这草莓蛋糕也好料哦。哦，这边蛮先这家好不好？这家其实是粉丝推荐给我们吃的。我是评价不多，但是很香哎，评价4.2好不好？我有看的。好 ，OK。所以这家其实它没有到很多人去评分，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可能都是在地人会吃。对。而且它那个袋子上面还有很贴心告诉我们，就是说如果你没吃完，你要回去怎么让它重新热起来。它也是只能买5个的话是250块，来吧，250块大概。感情不会散，敢不敢？敢不敢？敢不敢？他放屁了，他不敢。你他刚演过来，好可怕、啊！很可怕，被吓到是不是？嗯，它真的很酥哎、欸，而且它不油哎、欸，它上面有撒一层，好像是奶油还是糖的，因为我刚看它里面在抓奶香味，那你可能上面刷的是奶油，真好吃。大家可以来吃看哦，我们要去吃下一个了，赞 ！Ice Dog 来喽，然后有很多口味，你看，因为乐狗叫 Hot Dog， 然后这放冰所以叫 Ice Dog。我们一开始就讲了，哦，我现在才懂，你到底是我理解啊，要让我理解，它是一个小小的店这样。然后后面有冰淇淋，可以坐可以坐啊，我们进去啊。No, OK。这里有我的，再来。哦，太少了，13个东西才可以做。哦，拿到了，但是呢，老板很凶。老板会凶人。老板叫我们出去。我被赶出来，因为他说我们只有买一个，然后要一人一个才能坐里面。对，被赶出来。有低消。我买的是那个香草抹茶。好酷哦，我第一次吃这个哎。冰了，我觉得像炸冰淇淋哎，有点像炸冰淇淋，只是说它是露出来，冰淇淋是整个外面都热的，但是它外面那层热狗是真的蛮热的，它是有烤过，我不知道是烤过还是炸过，脆脆的，这么好吃的啦，很像基隆的营养三明治的皮，但是是这种甜甜圈版本的，就是这种版本，抹茶的味道蛮浓的，安安可以吃吧，好，大家可以来这边吃看，蛮特别的，对啦，好好的，好，来，好好先生就在我们后面，耶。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红豆汤，继续吃红豆汤。好，跑跑先生，跑跑先生。安安，你回来，你看一下，看看这家
两串炸裂，两串只要130元，而且是日币哦。我们刚说的一串100是台币呢，贫富差距的概念啊。你不能讲贫富差距，没有，我只吃得起这个。我们�知道了一盘10串，然后要5300日币，对，台币1只140，可以吃50几串。好，我们还是走吧。没有，我们那个是吃气氛的啦。我们有吃到气氛吗？花钱吃气氛啊。有啦，还有送我们台湾国旗。对啊，在庙口里面呢。哦，到了吗？哎，这个呀，富富善哉，它在法善寺外面。那我们先进去吧。这个是栗子，有加栗子的，自有低消，一人就是一碗。哎，不对，是8碗，一人有2碗，因为它就是一份会有夫妇的意思。对，总共有热的跟冷的，还有配上栗子的，栗子的又有分热的、冷的。红豆汤分了2碗里面，是夫妇之意。那2碗的内容其实是一样的啦，它盐分过，它怕我们吃太甜的时候解腻，就来解腻这样子。栗子的是917，没有栗子的是815，没错。汤圆充满着甜滋滋，红豆汤好甜哦。它好像是红豆汤之外，它还加了什么蜜，还是它是用蜜红豆之类的？我来试试看，这个可以解腻的好不好？好，可以的。这个是 necessary， 必须的。它其实可能就是要表达夫妻之间就要保持甜甜蜜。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来吃它，因为毕竟这家是蛮有名的。今日的最后一家大阪烧，大阪烧。来到大阪怎么能不吃大阪烧？听说这间呢，它是日本当地人才会来吃的，非常有历史。它的那个大阪烧上面还有画那个哆啦 A 梦，就还蛮可爱的啊。然后这边一定要排队，因为它在小巷子里面。你看我们现在就在排队，可是不知道要等多久。有位置吗？哦，坐里面等啊，还，不然外面刮洗啊。啊，这个啊，这个应该是大阪烧吧？对啊，用这个直接拍就好了。好，为大家解析一下这什么东西，玉子烧，对，玉子烧嘛，然后这个是炒面，哦，炒面感觉很赞哎。我们走进来，耶，这个是谈恋爱小位置吧？谈恋爱小位置，哎，真的好小位置哦。对啊，他现在先把我们的所有料把它打均匀之后，把它用得非常漂亮可爱。哦，它完全遮住了我的视线，离开了我的 corner。这是要手哦，它就是海鲜酱哦，海鲜酱。我喜欢这个柴鱼粉，哇，漂亮哦，海苔粉，史努比，史努比，史努比 doggy， 可爱，可爱。小帅哥，拜拜，吃喽！来吃看，现烤的一定要先来吃看，看它吃起来如何。嗯，我觉得可以再脆一点，是蛮好吃的。就外面那层皮好像可以再煎到更脆一点，所以它可以居保留在这里。嗯，因为我是不喜欢吃那种糊糊的东西，像那个台湾有一些蚵仔饼啊，蚵仔煎我也没有很爱，蚵仔那种。嗯，但我觉得来到大阪这边一定要来试看大阪烧，感受一下他们当地在地人在吃大阪很有气氛，然后情侣互相。坐在这边浪漫的吃，你一口我一口，一人一口一起吃。你们今天最后一间就到这了，我们明天还要继续吃，我们明天见，加油！各位早安，是我们在大阪的最后一天，一样要吃爆大阪。最后一天了，我准备一个礼物要给你们，从台湾带来。最后一天才给，没有，因为刚好安安他那个结束啊，是今天结束对不对？有贴心，有在帮我算，因为出发的当天好像来，然后哦算好好了，7天嘛，对不对？差不多干净了，所以我准备了这个礼物给你们，老鞋真美眼影。不只是我们女人需要的胶原蛋白，它呢蔓越莓口味是针对我们的私密防护哦，是不是？所以我才说要等你那个结束的时候，想说刚好刚刚好 perfect 补充一下元气。也是感觉是蛮需要的，一天一包。对啊，那你应该第一天就给我。而且你们应该知道，我很常需要提高我的私密防护力。我跟杨啊都会用那个私密保养来洗，然后还有用那个湿纸巾来擦。但我后来发现，其实真的应该要从体内开始，由内到外。它非常方便我们喝，它是一包一包的，很方便携带。好漂亮哦，这个包装。而且它撕开马上就可以喝了，没错。哎，其实我早就知道这个美眼影蔓越莓 Plus， 因为我偷喝你的。
难怪我刚拿出来，你不要有翻白眼。难怪那时候买了一只，就放在那里啊，我怎么知道他要不要用？不是，可是很轻的。他一直常常以为是别人送我的，所以他就会先偷吃或偷喝，这个就是惯犯。惯犯，难怪我想说奇怪，怎么会少这么多？这很夸张哎。可是这个真的很好喝，它里面有添加天然的蔓越莓，相当于补充我们44000毫克的新鲜蔓越莓。觉得这含量超够了，每天一包就蛮足够了。这个里面呢还有天然的果寡糖，帮助我们体内环保，私密防护力直接 up。你看它这一包小小的，其实里面都有添加日本专利的胶原蛋白。哇！掌声鼓励一下。我们现在的年纪，对，我们这个年纪很需要法令纹，然后都出来了。不，你卖给你这个哈，肥胖纹。而且它比一般的胶原蛋白分子更小，更好吸收，可以喝到天然的植物多酚，还有满满的维生素 C， 帮助我们女人最需要的胶原蛋白形成。在我们私密保护的同时呢，我们可以水当一米米。教练，你说是不是很需要这个呗？没错，身为女生，我们大概有三位，就一位就有这个私密困扰，很需要这种天然无添加的来保养。放你旁边打教练保证，没有了。好了，女生很需要啦，早上喝一杯，我喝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完美我们呵护私密。粉红色的，对，其实你偷喝过很多次，我假装第一次啊。哎呦，旁边的鸟都这样了呢，没有什么甜味，不会很腻。好，可以喝一包。月经来最后一天。好啦，我们这边喝完之后呢，我们就要继续吃饱了。他说让你们在一早的时候保养一下自己，好不好？一人一盒哦，我有带三盒回来。我想问一件事，怎样？那家里的可以再喝吗？家里其实不止这一款，还有别款。你是都偷喝别款，对不对？他每一款都喝了。没有，我是这种人吗？是，很好喝，真的很好喝，快去买。我们要去吃关东煮，船长欢乐品尝，而且还要站着吃哦。好，可以。我们要吃那个站的串串，不是站的关东煮。对啊，就站的关东煮啊。他刚说串串，我吓到了。Nonki 啊 ，Nonki 啊，可爱哦。哎 ，Hello， 在这里啦 ，Nonki 啊。你很巨。太厉害了，可以可以，这个空间真的是极之小啊，真的很小哎。阿里嘎多，阿里嘎多，阿里嘎多，阿里嘎多。We from Taiwan。台湾 needs。Five person。啊 ，Five people。昨天有五个台湾人也来这里，站着吃赞。现在蛋很贵，他竟然跟我说不用钱呢。In Taiwan, expensive。哦，对。大家一耶，大家一，大家一，耶。好，我闻一下，那是海菜味。哎，这看起来很好吃哎。还要上人干燥什么菜？我们喝红豆汤哦，这汤好好喝哦。昆布，好吃。它这边呢就是比较小一点，所以说比较紧，才有那种当地日式吃那种居酒屋的感觉。但不知道是不是在点的套餐，还点的什么菜送的？可能点的酒，可能点的酒。它没有每个都有蛋哦，有。它蛋很好吃哎，nice， 来了各位，酒喝给他喝起来好不好？好不好？这间爱死了，死了，一定要来。在日本喝烧酒是最好的，喝他们清酒是最好的。我们刚点的是这个吴春大阪480块，各位可以推荐大家来到这边通天阁旁边这个小小的站着吃的关东煮。关东煮，现在呢，我们在天王寺附近，我们不去天王寺，我们要去旁边枯月神社。我跟你讲，为什么要带你来这边？为什么？因为呢，这里非常灵验，灵验，一生只能许一次愿的，就会显灵的神社。我要去许愿。那时候他们就说，如果你一生只能许一
一次愿，你会许什么愿望？啊，永远身体健康，赚大钱。好，果然是金牛座。以前呢，库月神社附近啊，听说据说是旁边有河的，所以你要参拜神社的时候，你必须跨河，所以才叫库月。这个神社有1400年的历史喽，与我们的天王寺是同一时期的，大家都会去天王寺，很少人来到这边。日本的江户时代初期，江户幕府他们为了要消灭丰臣家而引发了战争，是日本战国时代的最后一场战役。里面的红色鸟居呢，就是知名的道贺神社。道贺神社呢，他的神子显灵了，救了德川家康一命。这种事，他救了他一命，所以战后呢，德川家康就把这个神子移到这个地方来了。所以这里面呢，两个神社都非常的有名。我们先进去里面看，来走走走，先去许愿。这个就是枯月神社。往这边走呢，我们会看到红色鸟居，这个就是小香刚刚讲的茶臼三道河神社，小小的神社是德川家康他请来的哟。它真的很小哎。哦，真的很小很可爱。Praise a little money. Yes, yes. 哦，保佑你赚钱。This little, 嗯哼。Yeah. 所以这个上面就是保护我们 lot of money. Yeah, yeah, yeah. Very rich. You can be rich too. Will you? I'm rich, rich, rich man. You already rich. Ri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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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ich. 刚刚遇到了一个突然拦截我们，他说一定要拜，然后他说是因为这边当地的日本人都会来拜，他会保佑我们变有钱，赚大钱，就跟我们台湾的那个指南宫有点像啊。日本当，然后我说希望你可以成为有钱人，他说我已经有钱人了。他说因为他很常来拜。拜拜。所以大阪来这要先拜。我们现在来到一条街，这条街好像都比较年长者在逛的，比较老辈一点。然后连这间店呢，听说是1997年开到现在，也是老店。嗯哼，它叫 Tarafuku。然后旁外面这边就有一些铜锣烧，很可爱。好吃。然后像它长长的这个，嗯，这感觉是阿嬷自己做的。这家店呢是阿嬷的店。阿嬷的店。Hello。嗨嗨嗨。哦呼，它的环境非常的酷。不然就翻那个墙上的纸条嘛。那这个感觉都可以点起来。我们要吃乌冬，它汤其实真的还蛮清淡的，应该是柴鱼的吧。其实我们刚刚点那个 Google 翻译说什么，就是狸猫乌冬，结果上来是豆皮。Google 翻译乱翻。狸猫等于豆皮，很好喝，好喜欢哦。它虽然看起来颜色很淡，它喝起来蛮浓的。豆皮很好吃耶，豆皮好吃哦，咸咸甜甜的，而且它这个很厚，它豆皮很厚。哇，这家也超推，嗯，好吃哦。这个超适合老人家来这边聚会吃饭，其实这边好像年轻人比较少一点，嗯，我觉得有点小可惜，年轻人可能不太来这边。然后它这里还有铜锣烧，噔噔，铜锣烧来吃一下。我觉得我们现在吃的铜锣烧都太 fancy 了，里面还要包麻糬，还要包草莓大福，简单的好像我们会觉得有点单调，但它的面包蛮扎实的，嗯，是40-50块台币一个，嗯哼，差不多，嗯，差不多，红豆馅也蛮甜的，它还帮我们滤过，炫米啦，炫米，对啦，这炫米，推荐大家来这边吃个乌龙面，我们等等又要回去吃别的东西了。好棒，好棒，好厉害 ，Yes。这个是可丽露，这个可丽露跟一般大小完全不一样，它是比较小一点的，一口的，对、啊，因为有些可丽露很多人会觉得太大颗难咬，然后是一口塞。我不会觉得可丽露太大，那是嘴巴大小的。你是不是也不觉得可丽露太大？我从来都只有觉得可丽露太小。哎，不对，哎、欸，那我们两个会不会觉得？哦，因为他想吃很多种口味，如果是一般的话，我们只能就那个大小，可能也许两个，啊，对他来说，他可能一个吃不完。不，我们可以吃到三个。这个我可以吃两包 ，OK， 那你进来两就买两包，进去里面看一下。8个综合1260，那就那个啊，因为安安好像很爱吃，拿一个小的你们就知道多小了。你眼睛的大小而已，你的脸大概是他的40倍大。太多了，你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吗？他刚好有八个口味啊，我吃这个好了。咖啡，好，咖啡，酥内软，我皮超脆的，是不是？嗯，我、哦、这是好吃的可丽露，小姐姐做的好吃，这是有果焦糖啊。嗯，比起其他的可丽露来讲，它算很甜的。我觉得它那个脆有点像焦糖烤布雷的那种脆，好的。
的可丽露外面才会这么脆，没有这么脆的话，通常是放太久是它打发它的问题。那我吃橘皮皮啊，橘橘皮很适合你、啊。那我吃橘橘，它有些是它里面有猫屑。我会比较喜欢这种，因为可能比较喜欢咬这种脆脆的东西，整个吃起来都是偏脆，我就会觉得这种真的很好吃。我觉得那很像饼干啊，大家可以来吃吃看这个。Yeah. 鲷鱼烧，它超多人的。我要地瓜口味，我要奶黄口味。鲷鱼烧，鲷鱼烧。哦，哼。对不对？你感觉好，它是偏扁的那种。这鲷鱼烧超好吃，它那个地瓜超好吃哎，它是真材实料地瓜，不是那种用化学做出来的地瓜味。地瓜泥。嗯，这种鲷鱼烧其实比上次我们吃那个我还喜欢呢，是我们去那个圆圆的那个。哦。我喜欢吃这种，因为它外面那层是很酥的，很像饼干。让。我怎么觉得卡斯塔苦苦的？好像它有点普通，地瓜最厉害。地瓜最好吃。这家人超多，我们昨天晚上经过的时候看到，哇，超爆多人，晚上都要排队，真的很多人。大家可以来吃，但它这个鲷鱼烧超可爱的。四条线，四条线，四条线。对，因为我们要吃章鱼烧，我们想要吃的章鱼烧在四条线那边，花园町。这风好大，为什么要？我觉得好好笑，为什么要特别去那边吃章鱼烧呢？因为我走错路了，所以我们现在要再搭地铁回去。跟这个应该没关系吧？你是乱讲，你居然学会撒谎了，这女的。因为我们刚不是说去牵车去比较快，那跟走错路没关系啊。你居然学会撒谎，你学会撒谎，不是走错路，你学会撒谎，是我理解有误吧？对，理解有误是撒谎。你这个妈妈真的是。好，这家这家啊，有开这家这家这个，好啊好，来看一下。拉了。哦，有分七个、十个、十五个。它的其实没有到很贵，七个550元。可以，阿里嘎多。你先吃，你先吃。先吃，我先吃。把它捞出来，章鱼烧汤，对不对？这个感觉很烫，我想先喝一口汤，有咸的，它是高汤，高汤，嗯，它蛮特别的，我觉得它这个吃比我们一般吃煎的还有趣，因为它就是章鱼烧，但是它爆烂的时候有点像是吃我们在外面吃那种关东煮有点烂烂的那种豆皮包吗？豆皮包，它本身章鱼烧里面味道超重，超可爱的，你完全是因为好香，很香，你完全不需要另外再额外加什么酱啊，但它旁边好像还是会给酱，你真的要小章鱼。而且他们这边还有外带，而且刚刚很多人在外面排队。它真的很好吃，我觉得它可以吃到它那个铜板的味道哎，感觉它煎的也很好吃哎。好，它刚刚还有给我们小菜，萝卜丝，你会爱。这是你的爱，韩国这种腌萝卜，好爱。这样子一份三个人吃有点少哦，煎的感觉不觉得吗？因为它的章鱼烧其实一口就割掉了，它有12个，我记得它可以选。而且这家店的老板娘个性都超好，对，觉得他们都很欢迎我们这样拍啊什么的。大阪一定要吃章鱼烧，很多人都会在那个新斋桥那边吃啊，但我就觉得好像可以吃点不一样，不然每次大家都只会去吃那几间，所以我就找到这间，而且比较在地的感觉。至少这间不像前面有一家找那么贵。不穿脚没关系，这个 CP 值很高。CP 值高，可以哦，可以哦，可以哦。好，把这撤掉。好，好。